民进党大高雄市长选举提名邱局之争，因为负面的文宣越演越烈，在党主席蔡英文礼拜三亲自调停之后，双方的炮火真的能够平息得了吗？来看陈菊重申说选举是一时的，不要影响兄弟情，但是杨秋兴却自认为委屈，他觉得自己才是负面文宣的受害者。民进党主席蔡英文周三亲自调停邱局之争的战火，双方在镜头前互动好冷，导火线就是最近这一波波的负面文宣广告，不止批判陈局，就连挺陈局的党公职人员也被一一点名。到底是谁发动的负面文宣战？民进党中央指称有黑手在操控初选，杨秋兴自认委屈，陈局也唾弃负面选举手法。这不是我所为，那他伤反而伤到我比较大。他伤陈菊没变，我是觉得用那文字的话对陈菊没什么伤，但是陈菊阵营利用像比如李乔儒利用反而就是践踏女性啊，用这样子等那是杀到骨啊，是杀到骨，所以当然是我们觉得蛮无奈，那也蛮委屈的哈。从现在开始选举剩下初选的剩下没几天，我虽然我不知道什么时候，不过什么时候我都接受。哦，我只希望这样的一个兄弟的竞争能够尽快结束。民进党中央要求杨秋兴跟陈菊双方25日凌晨开始所有的广告宣传作为喊停，只剩三天的观察期，再来决定初选提名时程是否将提前。民视新闻南部综合报道。